6月28日，随着最后一片钢箱梁完成焊接作业，粤港澳大湾区核心工程深中通道中山大桥正式合龙，为深中通道2024年如期建成通车奠定基础，环珠江口100公里黄金内湾加速打造。深中通道为粤港澳大湾区核心枢纽工程，全长24公里。中山大桥是项目关键控制性工程之一，为主跨580米的双塔斜拉桥，主塔高 213.5 米，由120根斜拉索连接主塔与桥面，如竖琴跃于海面。合龙段钢箱梁长10米，宽46米，重233吨。施工人员操作四台桥面吊机将钢箱梁抬吊至设计标高，随后经数小时的线性调整、焊接等工序，与左右两侧已架设两段焊接连成整体，精准补上了最后一块积木。中山大桥的合龙就意味着我们经过了这个5年半的时间，就是首个桥梁工程结构物的一个合龙，这个它对后面的桥面铺装和这个附索安装打下了一个坚实的一个基础。自2016年12月西人工岛先行工程开工，再到中山大桥合龙，深中通道已经开工建设5年6个月，10000多名建设者在伶仃洋站高温迎风雨。自2021年11月24日中山大桥首片钢箱梁吊装以来，建设团队历时7个月，完成了69片钢箱梁高精度架设。深中通道管理中心桥梁工程管理部部长姚志安介绍，中山大桥地处珠江入海口，常年炎热、潮湿、高盐雾，易受台风等天气影响。复杂的地质及气候条件，大跨度的结构对大桥钢箱梁提出了更高要求。它的一个技术难点是在一个主塔的一个施工，因为主塔是在这个高温高盐这个沿海地区，对这个控链我们是采用了比较先进的一个优化这个配合比。结构吊装的过程中，因为我们是桥面宽度46米，截段长度是18米，每片吊重接近495吨，在吊装的过程中，箱梁的一个匹配，我们这一块进行了一个工艺的创新，就是斜拉索的一个分级张拉和这个桥梁环缝的一个分布焊接。另外一个就是整个钢箱梁这一块，我们采用了世界上比较先进的主焊一体化的一个技术，能有效地解决正交异性板的一个疲劳问题。目前深中通道正推进建设，中山大桥将进入路面及附属设施施工阶段，伶仃洋大桥正进行主缆锁骨架设及上部结构施工，东西人工岛有序推进建设，海底沉管隧道已累计完成26个管级安装，正向最后1000米发起冲刺。